常哦，就看到大家的表情都非常谨慎。那一般我们工作只要碰到这种画面，我们就会知道，不能玩了，因为现在要面对是一个极限挑战，这个运动是真的有难度。没错。对。然后开始真的开始攀岩之后，我真的觉得我一个月的运动量已经爆表。在那一天已经完成一整个月的运动量。对，因为那我们为了要拍照漂亮，我们选的那个岩石那边是没有遮蔽物的，哦，阳光是直接打在我的脸上，然后那个石头啊，因为我真的没有真的去外地，就是自然的地方攀过岩，哦，全身都必须非常的用力。哎，真的不是大家想象中那种人工的，对不对？然后还有吹一点那个冷气。我每一刻真的跟大自然，对，都要试着这个可不可以，这个可不可以，然后每个脚都要试踩好几个，因为毕竟我就是初学者，是，所以真的是很累，全身的肌肉都在发抖的。哎，那当摄影师真的。